一哥，我是你的女粉丝，你来成都了，我一定要请你吃顿饭。谁买单？我来。大老远的你来，我肯定买单嘛。对啊，你们，你得第一来，我们来，我来。拜拜，不要，等一下。今天这一顿我来想办法，我们大家谁都不要买啊，我来想办法。你那么远过来，这不好啊。没，我也不买。小芳。小芳，你现在哪里来？过来吃饭啊！哎呀，已经吃过了。吃过了哦，我现在跟几个粉丝，我们在这边吃饭嘞。我发个位置给你嘛，你过来这边一趟嘛。好的，可以。啊，进来嘛，进来。哎，哥。啊、哦，来了哈。这个服务员，你看一下这顿饭多少钱？看一下啊。看一下，然后一会儿先把单给买了，来吃嘛哈，吃啊。你好，这边一包消费880哈。今天这一顿谁请的？我来请，这顿我来请。你请哈，可以。那今天他请吗？哈，他请啊。你扫他啊。对，那就下次我请哈，小芳，下次我请哈。可以啊。下次我请哈，可以好，谢谢，那吃吧，吃哈，吃。这个是我的女粉丝哈，哎，叫小芳哎。